我们先提另外一个公式哈，简历里面他们有提到的。我们刚刚所谈论的一个是平行四边形的面积，那现在我讲平行六边体的体积。我们刚刚算的平行四边形是底下的 B 向量跟 C 向量所形成这个底面的一个平行四边形的面积。那我如果求这个六边体的体积的话呢，变成它底面积乘以谁？底面积乘以谁？高。底面积乘以高，那就可以算出体积。所以这个 BC 向的底面积，那这里一个高呢是在 A 这边，所以我从这边呢做一个垂直线下来，我要找出这个高，这个高才是我真正要。那这个角度我如果把它叫做西塔好了，我把它叫做西塔。那我这个高怎么算？这个三角形，如果这样来看的时候，这个是不是一个直角三角形？是。这个是斜边，斜边指的是 A 向量的什么？绝对值啦。那这个长度是我的高，那这个高对西塔来讲，它是西塔的什么边？邻边，是不是西塔的邻边？所以以这个图形来讲的话，我的高 h 实际上是 A 向量的绝对值，再乘以cos西塔，好，这是我的高。好，那我的体积的话，我们讲一个六面体的体积应该是底面积乘以我的高，所以我的体积会等于底面积 A y 积 b 乘以高 h。那我就把 h 带进去，抱歉不是 A 了哈，我现在底面积是谁？B 跟 C 是 B 向量 y 积 C 向量，所以 B 向量 y 积 C 向量绝对值乘以 h，h 现在是 A 向量的绝对值乘以谁 ？cos 西塔。好，那这个又等于什么呢？回忆一下，我们之前有讲过一个，这个叫 y 积，另外一个对应的叫做什么？内积。内积公式还记得吧 ？A 内积 B 是不是 A 绝对值乘以 B 绝对值再乘以 cos 西塔？那现在这个是一个向量。不要把它想成 y 积，这是一个向量，这个向量跟这个向量再乘以 cos 西塔，那这个西塔实际上是因为这是底面嘛，所以这个垂直这个高实际上就是它们跟这个 A 向量的夹角，所以这种情况之下，是不是可以了解说，等于是指这两个向量的什么内积？这个向量跟这个向量的怎样？内积，因为这是假设这是 A 绝对值，这是 B 绝对值乘以 cos 西塔，那就是 A 内积 B， 所以这两个内积，那 A 内积 B 跟内积 B 内积是不是一样的？所以我把 A 写在前面，所以我会写成这样子哈，等于 A 内积谁呢 ？B y 积 C， 我就给到这个式子。那体积我们要来取什么？绝对值。这个是一个向量，这是一个向量，两个向量内积出来之后呢，它是一个长度吧，是一个大小。那我一定要加上什么？绝对值，因为体积有没有微负的？没有，没有微负的。所以这个地方我就可以算出所谓平行六面体的体积。所以如果我知道底面积是多少，这个底的平行四边形面积是多少的话，那我再跟我那个第三个向量做内积的取决值之后，就是我的体积。这是体积的公式了哈。那在各位讲义上面，他有提到这一个，不过他讲到的是不是平行六面体，而是平行的几面？跟着不是六面体，他要讲到这个呢，四面体的怎样体积？四面体跟六面体刚好差了1/6倍了哈。那这边我们不特别直接去导了哈，你先把这个公式记一下，看一下有没有什么其他问题。